瑞典无国界医生约翰曾说，对他人的苦痛缺乏悲悯感的人就不算是良医的典范。在台湾有一群医师，他们在自己的工作之余也同时长期参与援外医疗，不曾忘记从医时立下的梦想。陈志福靠着理念向前进，我是永远的国际志工。田炯席，我把医疗的力量传递到世界每一个角落。王晨旭，每一次的服务都让我找回医者的初衷。没有妥协，也没有厌倦，为了理想，为了实践医者的价值理念，医者们不断踏上援外的道路，将自己灵魂的一角留在世界。同学好同学，但美好的回忆涌上来，梦依然热血。首先欢迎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是在世界各地走透透的旅行家朋友。我们说我们可能很喜欢一个地方啊，出去玩就代表哦那个地方好好玩、好好吃或好漂亮，一直可以拍照。那我们就会说我们的心遗留在当地，好比你听过我的心遗留在意大利、法国，或我的心遗留在爱琴海。今天来的这群特别来宾，他们是因为工作任务的关系到了当地，结果看到了当地了包括贫穷、战乱、痛苦还有人情，因此他们灵魂的一角也留在当地了。他们是谁呢？好久不见，同学好同学，让我们欢迎前国合会行动医疗团。欢迎三位医生，请出场，请坐，欢迎。好，请坐。好，三位医生很容易就让你想到，医生都是很会读书、很会念书的人，对不对？大家都觉得，对，大家都觉得，哎，干嘛？那所以呢，当年有没有医生的梦想？在小时候，我是从来没有过，从来没有过，从来没有想到会当医生。啊、那到现在为什么最后会变走医生这条路？哇，这个说来话长，嗯，这也是误打误撞，嗯，就进了这样的一个体系。主要在我们年轻的时候，那时候一般来讲公务员家庭环境都不是很好，嗯，我去念国防医学院可以不必缴学费、啊、而且还有每个月还有薪资可以拿。是 OK。 那您为什么当医生呢？其实自己小时候身体没有很好、哦、然后家父实际上也是国防医学院的优良校友，杰出校友。是。那小时候就发现说，因为自己身体不好，可是爸爸妈妈很照顾之下，才有基本的健康。是。所以自然而然就有一些家学渊源，那就走上这条路了。是。那这样子，因此身体有变得很健康吗？嗯，还是有改善，没有错。就很明显，要先医好自己，我们才觉得有说服力啊，对不对？那您会怎么当医生？我其实是陈医师的学弟。哦，那我自己的爸爸也是军人，嗯，那其实是妈妈的身体不好，是，那所以妈妈在就医的过程当中遇到了一些波折，那个时候家里就讲说，其实我们家应该要出一个医生。可不可以了解一下，什么样的波折会让你觉得你应该是那个要当医生的人？妈妈因为之前的一些妇女的疾病，有动过两次手术，那在那两次手术，但大部分也都还是在军医院就医，嗯。那但是受了很多苦，让他觉得就是说我们必须要懂一点，对，所以就要派家里愿意会去投入的人，是去投入。那也要刚好是你的头脑很好啊，叫我去读医生，那现场就问，你可以当医生的人头脑很好，你要去当医生就可以当医生，不太容易啊。以前我的国中老师是这样讲，他说，头脑最好的人不当医生，都去当政治家、发明家。是，但是要肯认真念书，就是定在当地的那一个人，肯投入的人，是才当医生。哦，所以医生要 second best 就好，是不用 first， 不用到最好。Yeah, 但是还是要好，但是第二好，要能够定下来专心读书。对。可是我们今天主要谈的，因为我刚才开场白就特别提到了，我们可能出去玩都是玩一些快乐的、文明的。然后可以购物的，但三位去的地方是比较是工作性质的，是贫穷落后战乱的地方，
那担任这样子任务的医生跟其他的医生有什么很明显的不一样的特质？我觉得每一个人可能有每一个人的功课嘛，是每一个人想做的事情。我个人倒觉得国内媒体把从事这种工作或者从事这种事情的人形容得很悲情，好像很了不起。事实上对于我们来讲只是一个工作而已，不是那么的像一般人认为的。工作我们也可能会拒绝，我们也可能是有自己的选择性。你为什么还是可以继续坚持下来，或你为什么愿意做，你为什么跟着，应该还是有那么一点点你的想法是什么不一样。就是还是回到可能就是说尽自己的能力可以去帮忙别人这样子，因为有时候在做这样的事情当中的确发现自己得到的收获甚至比别人更多。我们也不是故意要把所谓的伟大的情操跟胸襟放在你们的身上，某种程度来说我们是给自己借口，我们不想做，我们不想面对，我们不想去，所以就把这个东西放在你们身上，觉得哇你们好棒哦，你们终于做了。但确实有一些什么东西让你跟我们不一样，你就是做了，为什么？我觉得一刚开始一定是因缘机会。那所以就像得到那个机会之后，再来就是你有一个想要出走的心情。就是你可能觉得哎，这个环境好像感觉就是这样子，我有点累了，我要试试看一个不一样的台湾啊，对不一样的方式，不一样的刺激。对，结果你发现这个方式就是比你预期的能够帮助的更多，也同时学习的更多。是，那然后你就会不想走开。是，那其实在你原本工作的体制之下你是没有办法常常走开的。所以这个变成了一个出口。对，你常常要去找那个名正言顺的理由让你可以走出去。对对对，但是这个出口同时又是一份工作。是，对，它会让你有不同的发挥。了解。对，所以你就会不由自主爱上它。三位碰在一起是因为国合会时期，所以国合会时期三位碰在一起的因缘究竟是如何呢？休息一下待会回来。把美好的回忆涌上来，梦依然热血。2004年，一位病患口中的阿福医师，在非洲待了13年后，返国后加入了当时负责整合援外行动的国合会，担任起行动医疗团的团长。坦白讲，要很感激我这20几年在外交系统的历练，尤其在国合会。那时候我们成立一个行动医疗团，是主要是把国内的这些区域级以上的医院整合起来，然后带着不同的医院到不同的国家去。那时候叫行动医疗团，也去做一些巡回诊疗，配合我们的驻馆，配合当地的需求来做所谓的义诊。国合会时期，陈志福邀请来自各界的医生参与，前往医疗资源落后的友好国家进行援外医疗与医学资源的整合，也因此认识许多有共同理想的医师。不管是中南美洲、加勒比海、非洲，甚至于是南太平洋，几乎都跑过，而且每一个国家一年都会有2趟。认识了很多地方，了解一些当地的文化、风土民情，也了解到真正在低度开发国家或开发中国家，他们真正在健康上需要的照护跟一些需求。其实，在国合会时期，我们的陈医师已经在外面了。对，在哪里？在西部非洲。那当时为什么派你去？当初其实，在三军总院那时候，外交部需要有一位牙科医师到主治医师到吉内比索，都没有人要去嘛。我说那我去好了，反正只是一年嘛，一年就回来，很快。就没想到一不小心就待了13年多。去了13年了，所以当然现在我们从13年开始讲起，这13年我们很容易就想起气温啊、吃啊、住啊、风情民俗都不一样啊。其实还好耶，因为那时候还好啊，那时候还年轻嘛。哦，年轻适应力强。对，而且好奇，喜欢冒险，所以就觉得非常 OK。
那当然在那种地方你各方面的生活条件物资这些都非常的匮乏，嗯，其实那时候想想当地人都可以过，为什么我们不能过？那最让我惊讶的是我们到那边去刚开始觉得我们好像是来帮助你，会有那种感觉，事实上后来慢慢觉得说我们跟当地人学的应该比我们给他们的多。例如当你讲的时候两个人在点头，例如因为他们你会发现他们的生命力很强，嗯，比如说烧烫伤，那边常常烧烫伤，为什么？因为他们有时候靠天吃饭，他们也懒得去整理田，是雨季来之前就放把火把邻近的草都烧了，烧掉，有时候一烧没有办法控制就几天接着，甚至烧到自己房子，嗯，那有时候他们常常喜欢煮一锅那种糊糊的当地的那种粥还是什么的，有时候一不小心翻了或者小孩子被剩下的那个火烫到或者打翻烧烫伤很严重，嗯，很频繁了，是对他们来讲好像不是那么严重，是当他们送到医院来，对我们来讲我们觉得这种东西非同小可，一定要送到什么烧伤中心呢，这不是一般的基本的常识，无菌的一些处理，对，啊，他们不是 一来到急诊室马上，啊，把伤口清洗干净之后就拿 Normoxylin 整个 rinse 完以后就用那个龙胆纸只要水整个涂一遍，按个点滴就送到病房，然后三五天以后干掉了。陈医师，您现在说的意思是他们的生命力强，但是我这部分听到的反而是会不会就是也没有办法更多的处理了，就是这样子处理，你也得只能生命力强了。当然这也是原因之一。嗯，我觉得在那种地方，人本来就有自己的一个防御机能，是他在那种环境底下他必须去强化自己，对，所以像我们在那边慢慢的我们自己烧烫伤也这样处理，也变这样子处理，也变得很容易是很容易来复原。哎，这样电视这边忽然转开来看我们这一集的人就会吓一跳，您不是牙医师吗？怎么在讲烧烫伤？怎么会这样子嘞？就是到那边一个人就忽然变得厉害。其实在那个年代啊，你到了非洲去几乎什么都要做，嗯，而且行动医疗团都是这样，而且你像我虽然是牙医，我很庆幸我念的这个学校国防医学院，在战争的时候你就什么都要做，都用得到，都用得到，全部都用得到。两位的相逢是因为在国合会的时期，是那国合会时期的时候，您被派去哪里，或者是跟团跟到哪里去？巴拉圭，印象深刻的事情。嗯，实际上第一次看到陈团长就非常的印象深刻，看到他就印象深刻。对，他现在头发已经剪短了，当年他扎了一个马尾，然后那个时候开行前会，那次的时候我们现在的黄顾问，当年是我们的黄院长，是开了很大的阵仗，因为是我们国泰医院第一次要出团，是，然后我们去就跟着他，全部都跟着他去了巴拉圭，可是去巴拉圭只有一个最重要的事情，因为那边是讲 español，讲西班牙文，我从来也没有想过说第一次出团去做医疗的服务，不能讲英文，他们听不懂，很少人讲英文，他们听不懂，嗯，那所以在那样的一个环境当中怎样的看病，是就是我一个算很特别的经验，所以才发现说因为当年实际上巴拉圭大使馆有找一些志工来帮忙，就是翻译的，可是呢因为在我们医疗上的一些专有名词很多 term，也不是说他们可以用翻译就可以去沟通的，所以那次呢也是陈团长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原来看病要用 body language，对，很像咳嗽啊，其实我们出去玩也是 body language 很重要，是的，但看病 body language 更重要，因为你根本不会西班牙语，是的，我只会英文，是，所以发现去那次才发现说第一次原来英文无用武之地的地方我居然还可以看病，啊，比如说我现在就是我们两个不能讲话，那你要怎么跟我讲，不是看病，我就然后喉咙痛，喉咙痛，感冒，然后呢，对，然后翻译就会帮忙尽量的去解说，旁边至少有个翻译，吓我一跳，我一冲到就来，他有尽量的解说，是，然后还感谢上帝是说因为我们发现他的很多专有名词罗马发音实际上
像那个 hypertension 那种，就高血压是类似的，是是是，所以讲那些专有名词还可以沟通啊，所以任务顺利完成。那您呢？您是去哪里？我第一次跟陈团长是去多米尼加，是，那那一次是也是西班牙语，对，也是讲西班牙语，所以我跟他感同身受。是，那因为我们也是有一个当地的那个农技团的一个中西的翻译，是，那。在第一次看诊的时候，我就看他去讲。那其实小朋友的疾病，因为我是小儿科，小朋友的疾病其实都差不多。嗯，你看大部分就是发烧、咳嗽、流鼻水、肚子痛。所以当你看多了之后，你开始听到他讲的，跟他讲的都是一样的东西，差不多。我后来在休息的时候，我就说：“来，我们来对一对。”嗯哼，好，我说：“哎，我写这个，你告诉我这个怎么念。”所以后来我就会念了。所以比如说，就讲了发烧就 Zoro， 咳嗽就 Cocky。这个我都还记得，还蛮好背的。对，咳嗽，对，他都就是这样子问嘛。那我就后来就两三次之后，我就渐渐的先学了一些基本的东西去问，他就不会在前面再问。是，但是细节他还是得讲。语言真的很重要，包括你看病的话，排队一堆人呐、啊，最好能够很快就 catch 到他到底生了什么病，就可以让这个队伍很快进行。正如友谊也一样，如果友谊那个人。能够很快的 catch 到我们自己的心里在想什么，也许一个眼神，一句一通电话，都会让我们觉得很温暖。我们接着就要来连线的是，真的很忙，我们都在赶他的时间，那就是要跟我们做连线的是陈医师的好朋友，一直支持他的台北医学大学邱雅文教授。教授你好，嗨，福哥，还有大家好，你好，邱教授，您现在的位置在哪里呀、啊？我在我的。有点凌乱的办公室。我们今天就请到了三位，尤其是你的好朋友陈志福陈医师在现场。那个十三年的非洲，听说您给他很多很多的支持跟鼓励。不敢啦，跟福哥学习很多。是。那么呢，那个认识到的，我听说他很传奇。他自己不太觉得啦，可是后来呢，我发现就是跟他一起做研究。然后做很多的一些、人道援助的一个、请教之后呢，结论啊、他很爱非洲。那我也常常跟我的学生说呢，其实呢他、很特别，他在非洲那么久以后呢，他是的确爱那个土地，然后、也跟当地的很多的领袖、部长等等、大家都跟他成为好朋友。很器重他，那他那方面的经验也非常的难得。那另外，我可不可以小爆料一下？拜托拜托、我们就等着你爆料。是是是。阿福很爱非洲。嗯。那他现在的另一半是非洲裔。是吗？是非洲裔。哦。很漂亮的非洲女生。是。然后现在他住在台湾，会讲国语，也会讲台语。是是是。然后他们有个很可爱的小女儿。是。那我坦白讲，我们本来十年前是本来以为他单身啦。哦。因为我们都知道他离。然后呢，本来一直要帮他介绍女朋友，那他就说啊，不要啦，因为他很爱流浪。那这个他流浪的灵魂，所以并不适合成家。后来突然就冒出一个太太跟女儿这样。你好敢讲哦，我们都不敢问这一块。所以您都见过面，他的家人都见过了，对不对？见过，见过，见过了。所以要说最后可不可以祝福一下我们今天的三位，尤其是我们的陈医师，好不好？其实呢，在台湾的国际医疗援助这一块真的很重要。那我们也希望说，像你这么有经验，那这么这个愿意给予的人啊，那继续带领大家，带领很多的年轻人，然后呢，我们可以一起在国际卫生医疗援助这一块呢，一起发光发热，让更多人看见台湾的贡献还有爱心。那谢谢你这么多年的付出，那大家都觉得非常的感动，继续加油！谢谢邱教授，给邱教授拍手。虽然流浪，但是灵魂的一角到底留在哪个国度呢？走出舒适圈，
到了国外，医师们看见不同的世界，在资源匮乏的地区，医师们也彼此帮助，展现不同情谊。其实最刻骨一次就是2014年跟团长那一次去斐济的小岛的小岛，到那个小岛去，那个只有水路没有陆路，而且我们下去之后那个村庄里面手机拿出来是完全没有讯号的。那次的任务当中所住的那个民宿西藏非常非常落后，我们在那5天里面洗了5天冷水澡。另外呢，那个岛也是有电力的限制，因为它要靠发电机，每天晚上到了10点就全部关灯，而且下午也是有一段休息的时间。我们有时候开刀开到一半突然就停电了，是整个岛为了省电休息就全部停电了，我们只好把我们手电筒拿出来照，不然什么都看不见。一个行动医疗团，我们一定会有尽量能够会有内外妇儿加一科5个科不同的科目，但是有的时候一个病人的病情很复杂，那需要大家共同的专业，所以其实你看到这个病人，比如说他可能有外科的疑虑，或者是他可能有妇科的疑虑，他来的是多个问题，我会直接带着这个病人到妇科那边去找妇科的医生，然后告诉他我刚才看的状况，然后请他一起跟我判断这个病人的病情，好，就是一个窗帘布就可以隔间了。那当然我们其实大部分的时间妇科的那一个诊区是找一个特别隐秘的空间，其他的比如说内科、外科、牙科、儿科，其实可能都是一个大空间里面不同的布帘隔着，对，那所以其实会诊是非常容易的，你只要看到哎这个病人有牙科的问题，那就带去给陈医师了。好，那但是我们这边会先把我们自己的 part 看完，然后再来帮他处理剩下的其他要会诊的问题。恶劣的环境与贫瘠的生活，医师们克服困难，无私付出，将关怀送往世界各个角落，也将自己灵魂的一角留下，等待再次相聚。其实灵魂的一角这个概念，我是来自于陈医师的说法。当时的故事是，其实当初等于是我们行动医疗团第一团，那时候分别从8个医院找了8位医师，各一位，对，找各科都有，然后我加上一个助理，是我们是国会10个人就到大吉岭去，喜马拉雅山区那个西藏难民自助中心，跟配合做巡回诊疗，那个巡回诊疗跟藏民的这些工作人员大家一起每天吃住工作都在一起，3个礼拜以后我们要回来了，三个礼拜而已、okay. 三个礼拜每天都在一起啊，三个礼拜要回来了，他们到旅馆来送我们，大家就有一点沉闷了，突然间我们一个团员而且是一个大男生受不了哭出来，舍不得，这一哭全部人都哭了，那时候当然我看了我也很感动啊，可是我因为这种事情很平常嘛，对我来讲我没吭声，那哭完然后上车就下山了，下山车上他们，我戴个墨镜，他们以为我在睡觉，我坐前面，我就听到后面有一个团员讲，团长毕竟是个军人啊，那心肠还是比较硬。我们当时不在现场吗？他们以为我在睡觉。他们说，我们大家都哭成那个样子，他居然啊无动于衷。我一听，我说你们在讲什么？我吓一跳。我说其实你们那种感觉，我可以体会。我说那个不是离情依依的那种感觉，而是你们有一部分灵魂已经属于那个地方了。你今天要离开，是你跟你那部分灵魂的那种撕扯。那时候我心里头想，这群人完了，回到台湾一定没有办法适应。果然，这现在目前这8个人没有一个在医院工作啊。有人回去吗？有人回到那个当地吗？每一个几乎都不断的在回去，每一年我们会去嘛。那我就跟他们讲，你们只有回到这个地方，你们才会觉得自己是完整的，灵魂跟灵魂相见才会完整。对。那我这样跟他们讲完以后，他们就很纳闷说，那你呢，你怎么都不会有这种，我说对呀，你我说这么多生灵死，我的灵魂支离破碎，每个地方都有啊、oh. 所以就你不觉得奇怪了吗？因为这个让你哭不容易，对不对？
早期还是会啦，嗯，像撤团啊这些还是。所以您的灵魂留在哪里？好像哪里都有吧。那现在让你可以觉得最舍不得，好想跟那个灵魂再度相见是在哪里？其实严格讲起来，我对吉尼亚比索还是比较有一点感觉，因为那是我生平第一次出国。嗯，当初为什么会出去？您刚刚有问到，那我只是觉得说，我实在有点不甘心，一辈子生在台湾，长在台湾，而且要老死在军中。因为当初我们是终身役嘛，是，所以想说，哎，有机会出去，我当然出去啊。嗯，两位呢？两位灵魂一角各留在哪里？可能斐济吧。斐济，我们还带来了照片，我来看一下照片，斐济的照片。哎，这是什么？这是那个2014年左下角那边有，是第一次刚好，我们医院跟台湾健康服务学会合作的时候，团，嗯，长那时候当我们医院的顾问，团长在哪里？就浮在船上，手撑在那边的那一位，可以看到那个船手倾斜的非常的高，对，实际上那个船速非常的快，嗯，我们整个都晃得非常的严重，是，那刚好呢可以 catch 到这张，是因为我们实际上照了不下30-40张，只有这张清楚，因为太晃了。哎，对，太晃了。这是另外一条船的照过来，同仁照过来，是，因为大部分同仁差不多将近10个人都坐另外一条船嘛，那个是游艇。我们这个是三板，这是比较晃的，别人坐的比较稳的。而且做这一集我们比较辛苦的部分就是，这三位因为都在当地生活，都在做医疗的动作，几乎没有照片，找照片非常的困难。下一张照片。是身，大家都开始说手嘛，对不对？手怎么了？手有一个很大的肿瘤啦。嗯，这个也是在那一次的斐济的任务当中，因为我们刚坐船就是到那个乡村，那个乡村只有个水路，离岛。他们的离岛，哎，那他们到这个地方，我们下去的时候，手机讯号是完全没有的。嗯，换句话说，只有卫星讯号可以到。是。所以像这位女士呢，她手上这个东西已经困扰她15年以上。嗯，她因为这个问题，她也不敢去交男朋友。对，所以这个肿瘤实际上对我们来说是个很简单的手术，我们当天可能花了半个小时就把它拿走了。可是对他来说，因为他这十几年从来没有离开那个岛屿，为了这样一个问题，他也不敢去认识男朋友，他觉得很自卑。那所以看到我们为了他这样一个手术，他觉得非常非常的开心。哎，你说医生像不像神一样？明明只是来看肿瘤，却还要做心理辅导，还要告诉他。我这样子，因为这样没有交男朋友，这个事情都跟你们讲，所以这个东西就你们到来是对于我们来说是一种光芒，是一种灯塔。虽然你们很谦虚，但真的是这样。还有一张吗？这张的话是一张不舒服。哎，2007年跟团长去的。大家知道是什么东西吗？豆芽菜是什么吗 ？Spaghetti。观众朋友们知道是什么吗？大声说出来。虫，蛔虫。这么多只，而且还不止，要，因为那当时我们没有带 video， 要想一个状况，这是会动的，这是新鲜的，是，不要再讲了，新鲜的，新鲜的，其实这是前一两天，我们给一个家长看他小孩，几个小孩，这是一个小孩的，对，吓死我了，没有，三个小孩，嗯，也很可怕，就觉得他们肚子太大，有寄生虫，所以我们的医师就开给他这种打虫药，嗯，结果3天以后他回诊来看我们，就带了两罐这个回来。对不起，如果你在吃饭的时候看到这个，那为什么这些事情会让你觉得灵魂一角留在斐济？嗯，实际上我们以前就是说我们不可能去做这样的任务，嗯，那去了这样的任务才知道说当地的生活的艰困。我们在台湾有健保这样的一个帮的一个支持之下，大家都忘了健保的一个便利性跟重要。实际上像刚才为了那个肿瘤15年，很多的，而且不止那样的状况，很多的病人中耳炎，很多的问题，对我们来说不需要很强的一个医疗支持，可是他们都很需要。是，明明是这么简单的事情，当地做不到，当地做不到。而且你稍微简单的事情，30分钟改变他的一生，他可以去交男朋友了。这边的照片是我们陈医师的照片。陈医师，这里是哪里？这里是大吉岭。这个是大吉岭那一次，有一个这个 Thank You India 的一个活动，嗯，因为我们去的那一年刚好是达赖喇嘛流亡这个印度五十年。那他们为了要感谢
在大吉岭收容他们的这一个环境，所以他们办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巡回医疗的活动。是，那我们就遇到一个像这样子脸整个肿起来。这个是你哦？哎，对对，这是我。哦，然后呢？这个小朋友他其实那样子的肿已经超过两周了。我们那个时候在想，他应该是一个鼻窦炎，其实他有中耳炎，鼻窦炎、中耳炎，然后接下来就往眼睛上面漫，因为这个附近都是通的。那其实那一边的孩子很多是这样子的问题，我们在上去看的时候就发现有很多在寺庙里面的小喇嘛，他的耳膜已经破了，他听不到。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他已经好多次中耳炎他都没有去看，也没有医疗，那个中耳炎直到他化脓久了之后他就直接破出来。我相信王医师也在斐济遇到同样的问题。所以是因为地理环境让他常常会有中耳炎的发生。他们不知道他们中耳炎，就是痛，然后痛了几天之后就自己破了，烧就退了，就引流出来就没事了。可是之后就听不好了。对，所以那这个孩子如果在台湾的话，他就是直接住院打抗生素，然后就会诊外科开刀。好，那但是在那边根本没有这样子的方法。所以那个时候这个孩子，先跟他家长谈。看看有没有办法，至少，在当地的医疗那边也能够获得一定时程的抗生素治疗，其实还是可以治疗的，只是要花点时间。那一定要跟他们说明，因为有的时候他们因为经济的关系，他们就没有办法配合。是，对。私下访问这三位的时候，其实有问到说，那这样子这么贫穷，台湾这么有钱，就是给钱嘛，或是我们不停的捐物资嘛，不停的派医生嘛。不能这样做，因为这样你可能会破坏了当地的某一些的系统。究竟是什么样的医疗的新观念呢？马上来看看。援外医疗的服务感动了许多医师，更让他们找回行医的初衷，也让陈志福兴起成立台湾健康服务协会的念头。其实很多参加这种活动的人，一开始都是因缘机会，因为我2004年考到专科医师，就是拿到了心脏专科执照。刚好那时候就因为要去这样的活动，需要一位心脏科医生，就把我丢出去了。很多人开始进入了这样的领域之后，就会有两种，一种是为了那个基本的 credit， 像本来医院只是为了要为了评鉴，所以才去做这样国际医疗。可是有些人就很自动自发的去参与这种类似的活动，而且乐此不疲。所以应该说实话，虽然我参加这样的活动，国际医疗已经大概10年左右了。可是只要每次一支新的团队出去，对我来说都是一个全新的学习，因为你可以看到不同的人，不止当地的状况，就算是去当地可能是一个同样的地点，可是团员可能会不同，不同的团队、不同的任务性质、不同的需求，你就有不同的收获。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还很愿意再走出去的原因。我们行动医疗团差不多有 run 了100多团，那这里头50-60位医护人员，他们一直很想再出去。可是因为在国会公部门的管道越来越小，那这些医务人员都非常的有热忱。那时候我们就想，如果不给他们一个管道再出去，这种热忱可能过个1-2年就没了。那时候正好李前署长李明亮，李前署长他也跟我们去过洪都拉斯，也去过萨瓦多，甚至于喜马拉雅山区都去过。他觉得。他自认为说他可以做点事情，哇！那时候我们很高兴，他愿意出来登高一呼，所以就成立这样一个协会。而多年的海外援助经验，医师们逐渐感受到义诊的不足，并开始将行动医疗的服务转型。那因为基于过去的这种经验，我们慢慢的发觉到义诊对当地的民众来讲，并没有让他们得到实质上的协助。等我们拍屁股走了以后，他药吃完了，他还是在原点，他没有提升。这协会成立的时候，我们就讲好，我们不要再去做义诊，不要浪费那些时间跟资源，我们做一些能够让当地人能够自己站起来、自己照顾自己的这种模式。所以我们就发展成教育训练，而他就不需要借助太多外来的这些资源。让他们来学习这些之后，他们回到那边去，他们自己可以用他们的方式建立一个医疗网络，这是我们期待的一个状况。到底现在的援外有什么样的新的想法？比如说，不能直接给钱给物资，不能直接就不停的派医生吗？其实，援外我们只要把握几个原则，人人都可以做得很好。例如，第一个，
我们千万不要把当地人的欲望一下子拉得太高。嗯，你如果不断的给物资，或者他们缺什么你给什么，到最后他们觉得说，哎，我只要伸手就有了。可以想象，但好难哦。对我们来说，好容易的事情是，可是这个要忍，这个非常不好，非常不好。你宁可提供他们谋生的能力，哦，或者创造他们工作的机会，嗯，可是尽可能不要直接给。对，因为所以我们常讲，第一个你不要把他们欲望拉高。嗯，我想人会不快乐，主要是因为欲望。所以比如说我们现在就不太做派遣医师去落后的战乱的国家了吗？嗯，战乱的话或者是国际紧急灾难的话，嗯，当然是会，是还是有我们，嗯，我想在座他们也都参加过，是大家都去过战乱国。对，我们救急不救穷嘛。嗯，那第二个概念就是我们到一个地方，我只能这样讲，你去想象一个人穷到什么都没有，他还能够拥有的是什么？自尊。拥有的是什么？自尊。尊严嘛。哦，所以出去做这种员外的工作，千万不要去challenge人家的尊严，你不要去认为说他怎么样，或者是我要施舍你，对，我要去救济你，对，我要去救援你，对，因为他只剩下尊严。对，你还是要让他有尊严的活下去。不好意思，两位都去过战乱国。我其实不算，因为我只是说那时候有支援，因为我本身算内科系的。是，通常战乱发生的时候，外科比较重要。对，他们一定是骨外科为主，因为这个实际上当年那个团长那个时候有提出需求，我们医院有提帮忙，包括海地，嗯，还有尼泊尔赈灾，嗯，当时也是在团长的需求之下，我们就找人去了。怕吗？他们当时都会怕，这一定的，因为到任何地方你不清楚的时候，一定会怕。去过吗？战乱国？我是没有去过。是海地那个时候，我因为医院还有其他任务，所以我没有办法。因为我自己是军医院，是，所以我们其实出国，我们坦白讲是要受国防部派遣，比较不方便，对，比较不方便，哦，对。那但是去到这些就是有战乱的国家的时候。你通常到现场还是要听总指挥在指挥，嗯，就是你不可能单打独斗，你一定都要整合，什么都是他，哦，你一定都要整合，是，所以那他就是一直要去拉所有的力量整合的那个人，只有他知道从哪里找力量，还有从跟哪里去 join 在一起，因为他的人脉又是人的人脉很广，这个是很重要的。陈医师，你有怕的时候吗？我有一次是，其实跟现在在阳明大学热带所那个肖教授是，他我们在非洲的时候，他投入也很多，常常去那边收集一些。肖教授是研究疟疾的，嗯，哦，那有一次我开车带着他到海边，我去那时候塞内加还没有邦交，而且他塞南正在打那个正规军到叛军的那个渔村去扫荡，他们讲扫荡，事实上我们不晓得，我们很多关卡嘛，他们看我们是观光客，就没有特别的，那是一个度假村嘛，就我们自己乱跑到人家那渔村去，结果我们一进去，哇，一看到机枪在扫射，火在烧，那时候确实会慌，我想倒车，轮子陷在沙地里头，哇，很急啊，你越急越那个。军人就冲过来，冲过来拍打你的窗户，赶快打开。是，跟他讲我们不晓得。你的脸孔就是华人的脸孔。他说他一直叫我们退，我们又听不懂他们当地的方言。是，后来他们还好，几个阿兵哥都还算不错，帮我们推着车子推出来。那时候出来手还在抖，那是唯一会怕，其他我觉得都还好。哎，那时候会想到什么吗？我说我早早就不要做这件事情了，至少我不要来这边，我小孩还小，我有新的家庭，都还好啦，都一切都还好，都还好，就是那时候会慌，那时候只担心说是不是会被灭口，逃命都来不及啊，真的是因为有心才做得到。就来听这首歌曲，就让世界多一颗心，老师。J
总是越冷越高，年轻的心中什么事都难不倒，拿出豪情努力做到好，你在人群之中寻找，你在黑夜来临祷告，就像孤让世界多一颗心，就让人间有一座桥，就让地球是一个家，让我们在困难中长大，就让世界多一颗心，让熄灭的火山再燃烧，融化所有冷漠和骄傲，安定所有摇摆的灵魂，激荡你我心中的热情跳动不停。赶快来看看台湾还有哪些的援外医疗团体。国泰综合医院自2014年起承接行政院卫生福利部太平洋友邦及友我国家医疗合作计划，两年来已在斐济完成4梯次、2000余人次的巡回医疗及教学服务。2017年，台大医院云林分院与国合会合作推动台部医疗合作计划，帮忙带训4名来自布吉纳法索古都谷友谊医院的医师人员，进行为期3个月的专科技术训练，学习包括急诊医学、重症医学等当地十分缺乏的医疗项目。同学好，同学，当美好的回忆涌上来，梦依然热醒。其实所有的援外的医生，你们都是在第一线，你们看到的人生当中的悲欢离合，有时候其实是无奈吧，我在猜。是，有时候非常无奈，尤其在那种落后地区，你要什么没什么。对，就像有一次有一个病人来找我，那时候在非洲，在圣多美，病恹恹的，来跟我讲，他看了很多的医生，去了很多医院。也吃了各种不同的药，病例一大叠。我就听他讲，然后偶尔问他一下，完全不打断他，就让他讲。因为我看了那病例，我知道这个我是无能为力的，因为检查什么都是 OK 的。哦，是哦，你已经知道你无能为力。我无能为力，因为所有的检查什么都做过，都正常，都 OK。哦，我不晓得该给他什么。讲了快10分钟。我说好，那没有关系，你试试看我们的药。我给你5天的药。下个礼拜你回来再看我们。是。结果过了2天，在市场碰到他，在外面市场碰到，远远他就叫你。我觉得很惊讶，哎，这个人不是前2天看过那个病人吗？怎么变了一个人？变健康吗？变得很生龙活虎。等等，你刚不是说你无能为力吗？是，结果我给他的药，你知道我给什么？我给胃乳片跟维他命 C。太夸张了，你骗病人、啊？不，其实你是给他信心哎。你就听他讲，我觉得我从那件事情，我懂你的意思。我从那件事情上，我才真正体会到病人真正需要的是聆听，你给他信心。很多病人来，我要求我所有的医生，我们所有的医生跟对方的医生，一个诊不能超过30个人，一个诊4个小时嘛、要听他讲，更了解什么叫医病要医心，不是纯粹只给特效药，有时候给的是让他可以亲近你讲话的机会，你就是陪伴，对，陪伴他是。我们在印度大吉岭上面服务的其实是藏人，那藏人其实是一个非常独特的民族，那他们很团结，他们也很勤奋，那但是他们对于他们自己的生命更健康是有一个独到的不同的想法，跟我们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在上去的时候就有遇到一个老先生，他好不容易去大城市做了检查，但是做完检查了之后他也没有
那个医生也没有跟他讲什么，他就带着他的片子来找我们，跟我们问说，请问我到底是得了什么病？那结果我们看了他的片子之后，我们就看了觉得很糟糕，我们就也不晓得该怎么讲，最后还是诚实的跟他讲说，你这个应该是一个肿瘤，你有压到你的神经，所以很有可能它就会造成你的腿一直很痛。那如果你没有办法把它用手术拿掉的话，有可能就会一直持续这个症状。那就帮他用手术。但是我们行动医疗团没有办法在那个时候就帮他做啊，所以只能还是建议他回到大医院去。但是他忽然就核实跟我们讲说，医生谢谢，我做完了检查，我还是不知道我是什么问题。那但是今天你跟我讲了，我非常的感谢你，因为你解答了我多年来，这样子的疼痛的一个缘由。我只是想要知道而已，他只想要知道，他不是想要把那个瘤给处理掉。对，我们有的时候，所以这给我们非常惊讶的一个想法，就是说，我们看这一群人，他们面对生命跟病痛，是用一种不同的角度来诠释的。尤其是在山上的一些喇嘛寺里面，这些高僧他有的时候会把病痛视作对于生命的一种历练，他要能够获得这个通过这个历练的这个过程，他才能够得到。所以对于西藏人而言，他们看生命的病痛是用一种不同的方式来看待。所以我们并不是鼓励大家有病就把它当历练，不要去管它。当然不是。这群医生告诉我们，世界上有各种多元的想法，看生命的不同的角度，不管贫穷贵贱，不管任何的逆境顺境，真的只有那一颗心在的地方，那个地方就是你灵魂留下的地方。来听听看这首歌曲。We are the world. We are the children. We are the ones who made the brighter days. So let's start giving. There's a choice we're making. We're saving our own life. It's true, we make a better day. Just you and me. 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拜拜。We are the world. We are the children. We are the ones who made a brighter day. So let's start giving. There's a choice we're making. We're saving our own life. It's true, we make a better day. Just you and me. It's true.Just you and me. 谢谢陈医师，谢谢，谢谢陈医师，谢谢，谢谢，谢谢，感恩感恩。